不美了不不好，不能啊，不能啊，我都不想喝几个了，真的呀、啊，真的、啊。老铁们注意看，56岁大妈风韵犹存，就咱大姐这身材长相，你就说哪个大爷看着不迷糊？但大姐说要吓跑好几个，相亲对象可能不是大姐美不美的问题，而是养不养得起的问题。那么今天来相亲的大爷能不能把握住这个机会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哎呦我去，这几下扭得真妖娆，这是啥舞咱也看不明白。今天这大爷叫于海涛，今年60岁，离异，月收入5000元，真是看不出来这大爷长得也太年轻了。为了今天的相亲，大爷可浑身是劲，为了照顾父亲出来玩和锻炼都没有时间，眼看又到了饭点，该回家做饭了。嗯，贪污对人来说不是说像特别啊挑三道四。于大爷确实长得年轻，会做饭又多才多艺又孝顺，单凭这几点大爷已经算是个优质大爷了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老爷子说了，自己家车子房子都有，给儿子找个老伴，吃喝用度不愁，只要自己儿子喜欢，急眼了再给换个大房子。红娘就给找来了高大妈，高大妈56岁，看我月收入1800元。化妆，化妆得天天化，在家待得化，在家待着大妈活得可真精致，出门化妆我能理解，在家待着也化妆。说着大妈说我给你变个妆、啊、太美了，不美了不不好，不能啊，不能啊，我都不想喝几个了，真的呀、啊、太自信了。大妈的乐趣就是爱美和挣钱，丈夫因病去世，转眼3年过去了，大妈总一个人独来独往，在家人的劝说下，大妈有了再找个老伴的想法。那么高大姐想找个什么样的呢？大姐说了不用公司公布，只要上交工资卡就行。了解到高大姐的想法后，红娘给找来了于大姐。你这些在哪上班？我呀，就是啥都干过，给别人打过工，自己也干过。这可唠的也没在一个频道上啊！你说城门篓子，他说跨国轴子。行了，别唠了，先打跪球吧。哎呦我去，这大爷挺会呀、啊！见面不到10分钟，手也摸了，腰也搂了，撩妹手段真了得。俩人玩的是嘻嘻哈哈。经过大爷这表现，大妈对大爷影响也挺好，除了觉得于大爷有点，其他方面那是绝对 OK。大妈想再了解了解，上来就表达了自己。就那种好找对象，好找对象，那怎么讲呢？一瞅就实话嘛，一瞅就是过日人嘛。过日人也不能从表面看呐。大妈也是没想到，本想着自夸一下，结果大爷根本没在意，毕竟人家大爷颜值也是在线的。你不就是喜欢化妆吗？没事，这些哥都能接受。啊，能给我发过来吗？啊，妈，我回家仔细看，我眼睛有点花，看不太清楚。大爷这套路，你大爷终究是你大爷，这没聊两句就加上微信了，两人聊得开心，于是趁着这股热火劲，大爷也跟大妈规划起了未来。那不，这生活得上我家来住，嗯，知道吗？嗯，我还有个老父亲。嗯、大爷这话一说，大妈就不乐意了，要是我真跟你在一起，那咱过去不得当保姆吗？大爷要孝敬老人，大妈不想当保姆，不过来都来了，怎么的都得问问。大妈的首要标准，一起生活了，工资啥的得交给我，得我把这锅我保管着，是不是阿姨？你不问我替你问了。这涉及到金钱的问题，大爷犹豫了，不得好好寻思寻思，谁知道你是不是那过日子的人。大妈一听这话也有了想法，这下是彻底没戏了。不知道这次相亲失败后，大妈会不会把大爷算在看他太美而被吓跑的对象里。好了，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，欢迎老铁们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给我工资卡，给我你一块钱，我工资得存上。你这个存上、嗯、你这个留着花。不对，就是留着养老用的。那这个就是说，咱俩的工资养谁养？养你自个儿老，还是咱俩都有啊？我自己的养老。真是千层鞋底做腮帮子，好厚的脸皮。大妈这么玩心眼子，是把大爷当傻子吗？大爷能同意吗？我们拭目以待。今天来相亲的是张大爷，大爷60岁，退休金预计4000元，现在打工每月还能挣个1700-1800。红娘刚踏入屋内，就被大爷穿着嘻哈风格惊艳到了。穿的是就是在家穿的衣服呀。就是啊，嗯，就是啊。咋的？是我们来的突然没来得及。这玩意儿吗？就是。那你换吧，啊，你换完了咱们再弄。老头，你穿的是啥玩意啊？随当尿裤的。屋内卫生状况更是一塌糊涂呀。一会儿啊，稍等一会儿，我把那个破烂塞起来。破烂搁这儿呢。啊？塞起来，等一会儿啊，别照，先别照，我塞这儿。行吗？嗯，掩耳盗铃的大哥，这老头也是个逗逼，自己把自己整饿了，十斗定蚊子了，才撒鸡，对着镜头才觉得家里邋遢的有点太过分了。要说、啊、老头身上还是有闪光点的，那是勤劳又能干呀。这个工作可都干到啥时候啊？身体好就干吧。
他想一直干，那也挺好的，允许情况下你干吧。那你啥时候能开始开退休金呢？七八月份吧。那你退休金能开多少啊？人家说都说能开4000多，我也没开到手。一瞅老头就是实诚人，对于没开过的退休金绝不胡咧咧。于是红娘物色到了富大妈，大妈57岁，退休金2300元，目前每月打工还有2200元，有套28平的房子，整个下来应该花9万。得买一装修啊。嗯啊，这9万块钱是你所有的积蓄呀、啊？对，对，我的积蓄，反正现在就差这3万块钱了。大妈以前为了躲那个爱千刀的前夫，流转各个城市，啥活也都干过呢。他不愿意让我跟他离婚，我也不愿意跟他过，所以说我就在外边打工，也不回来了。那没数了，那就说说吵就吵，说打就打呗，就那就没数了。干嘛呀？咋不动手还不动手呢？那不更遭罪了？不那啥就不离婚了。和前夫离婚后，大妈是谢天谢地谢祖宗，终于脱离苦海，喜得重生。现如今的大妈找老伴，必须啥事她说了算，自己得做一把手。毕竟以前做二把手时，竟挨揍了，这回高低支棱起来，也体贴关心呗。不准备打麻将，得听我的。咋听你的？啥意思啊？就是过日子呗。那俩人要是有啥事儿商量的，或者那个大意见呗。还是不可以，要现在老了，老了不就得要说了算呢？红娘是真会挑人呀，就这大妈不得把老实巴交的老头捏糊烂了呀。首次见面，大妈对老头和他的房子一通吐槽，比起自己的迷你小豪宅差得太远了呀。哎呀，一个个儿太矮，多少年都不收拾了，就这年头太多，还可以。怎么行法啊？长得也行，一瞅这个样儿就。挺厚道的。老头你啥眼神啊？大妈要是厚道的话能挨揍大半辈子吗？大妈也非善类，这不刚坐下就直接说自己有3万元计划让老头看着办。房子装修房子花点钱、拉点机会。拉多少钱机会呢？不多，3万。呵呵，3万块钱机会还人家房。俩人这么急了，俩人还行。老头自以为帮忙解决饥荒已经够意思了，没成想这只是开胃菜，硬菜还在后头呢。早晚你工资退休不知道呢？啊，还没下来呢。嗯，挺想干的。4000多块钱而已，工资也不算太高。看你说话这逻辑，直肠通大脑吧。一嘴的虎狼之词，自己有饥荒不说，还挑老头退休金不高，真是动物界的扛把子，偏执到神经。就是说的，要是行的话，就是说咱俩合适行了，你把工资都给我，工资卡给我，你看能行吗？你的工资？我工资存上。你这个存的，你这个留着花。不对，就是留着养老用的。那这个就是说，咱俩的工资养谁老呢？养你自个儿老，还是咱俩都用啊？我自己的养老。你是刚被雷过，还是准备去雷人？这算盘珠子都崩自己脸上了吧？老头显然被大妈的这副吃香惊到了呀！这是拿我当凯子，坚决不能答应你。这方案不行。那如果就是你拿出一个方案，你觉得？我方案是啥呢？2000块钱。嗯。生活费。就这大妈的要求，哪个老头也不可能同意啊！红娘此时也看不下去了呀。希望大妈取个折中的方案。人家都要给你还饥荒了，完了你现在因为这个钱的事啊，你一分不拔，完了还得全算计这人的钱，那搁谁谁不寒心？我这人就实话实说，就是这样，感觉挺犟的。嗯，不犟不挨打。看到没？有些人挨揍是有原因的，不过你自己总结挺对。我就直来直去，有啥就说啥。像你说生活费这块还是这样，大家行就行啊，不行咱就算了。这么我不同意。你太牛逼了呀，脸给多了，真拿自己当盘菜了，急给别人添堵又碍眼，家里没镜子总有尿吧。你啊啥也不是，要不问问前夫哥还单着吗？他挺适合你的，老铁们觉得呢？欢迎留言讨论哟。咱俩刚认识半年多，咱俩在一块生活试试，这样行。你信了我了，我也信了你了，我就在你这过了。嗯，这样式的应该是俩人放在一块，你一心一意吗？老铁们您看，今天来参加相亲的这位大姐没头没尾的在说什么呢？要在一起试试，又是两人搁一块，还这个行那个不行的，小编都糊涂了，这故事怎么继续往下讲？喜欢看热闹的朋友请点赞支持，事情还要从头说起。今年72岁的刘树华刘大哥，退休金4400元，身体健硕精神好，接连几次参加电视相亲成了相亲节目的常青树。他铿锵有力的口头禅是多少男子汉梦寐以求的家庭终极地位，像极了男权主义的堂吉诃德。那我一家之主，你看，因为我是男子汉，我这不需要财政部长。就是这种思想成就了电视相亲的最强音。咱一起来看看刘大哥屡败屡战的经历。于桂兰，于大姐，刘树华，你好哥。哎，你好。咋样，大姐的个儿也可以吧？个儿挺好。挺好哈。大哥可以吧？大姐1.72米，个头挺好，性格也可以，还行啊，个头还行，看样子挺老实。刘大哥和于桂兰于大姐初次见面印象都不错，这是一个良好的开端，两个都是聪明人，开聊就是相互最关心的问题。那以后你生活规划怎么规划呀？你说这规划是啥意思？我们没明白你的意思呢。那钱咋花呀？钱咋花？你就是咋想就咋说。你工资开多少钱？
咱不得不说刘大哥这时候一手无功玩得很溜，不仅没有回答于大姐的问话，转弯一个太极推手把问题转了回去，好在于大姐实心也没在意。两千六七吧。那什么，你这2000多啊，我4000多。对，那生活我拿2000，你拿1000行。刘大哥的意思很明白，两人共同生活，共同凑生活费，这种还不如大伙过日子亲密的关系。于大姐明显是不乐意了，给这次的相亲带来了难料的变数。把他放我钱是吧？对，就放我钱。我认为啊，要真心实意想跟我过，他就不能在乎这1000块钱，你知不知道？这是两个心合在一起。你要一分不好，全靠我出，你这就没有真心。生活费成了是否真心的试金石，刘大哥也真是够抠搜的。其实这也不能怪刘大哥小气，老头再婚被骗的还少吗？他小心谨慎也是可以理解的。我们必然是第二次走到一起。你什么人我还不知道，我就说实在，对对对，我不都知你是啥人，我钱都交给你，哪天你没影子了，你说上哪儿找你去？对，刘大哥的一番话在于大姐听来好像是蛮有道理，然而要长期一起生活，不仅是生活费要两人一起凑，还要把经济彻底融，应该是俩人放在一块，你一心一意吗？你啥都信，你信了我了，我也信了你了。于大姐的态度非常坚决，男女两人身体都合一了，经济上也一定要并轨，这才是合情合理的事情。可是接下来的情况，两人又产生了更严重的问题。两人放了谁掌握？谁掌握？我掌握，过去的我说了算，大事小事都是我张罗办。我跟你说，户口一般一家之主，写男的写女的。他那意思就听他的呗，就放一起的话也得听他的。那我一家之主，你看，因为我是男子汉，你不是过来夺我权来了吗？我全都交给你，那这是成小兵路上。看来对于家庭经济把控，这才是两人争执的焦点。于大姐极力的争取，刘大哥这里也没打算放手。我得全面掌握，他有事跟我说不就完了吗？那你有事跟我说就得了呗，我也能当爹，我也能说说了算。我这不需要财政部长。两人针锋相对的激烈交锋，最后以刘大哥撂下的一句狠话结束。同时结束的还有两人刚要生出的缘分。刘大哥回家之后，悔的肠子都青了大半截，吃一堑长一智。这次和66岁的董大姐相亲，主动做出让步，决定不要对方出生活费。公司我的意见就是生活费我全负责的，你那钱你自个留着呗。可是没想到的是，董大姐和于大姐一样的贪心，天下乌鸦一般黑，视线老婆同样狠，都要抓经济大权，掌控家庭经济命脉。你管是我管。刘大哥在这个问题上依然是信念坚定啊！你要当账房先生，就当财政部长。对，我们家不缺财政部长。几句话直接给董大姐对上了。刘大哥，你真给咱老爷们争气，可惜的是你第二次相亲又失败了。看着董大姐离去的背影，刘大哥不由暗自叹气，要老伴还是要经济大权，怎么成了势不两立的单向选择？看来还是要放下大男子主义，引进一个女财政部长算了。好了，老铁们，谢谢您的观看，咱们下期相亲节目再见。这老妹，我跟你讲，我干6天，你说多少钱？我挣1800。你问你的中间是中个男的，我就给你这句话。你知道大姐现在一个月收入多少？多少？我现在是12000-13000。当时他一说这价，我有点懵了。大哥本想凭着6天1800的高薪炫一把富，顺带着装一回13，没成想打脸来的退快，这是感激掉了爹，丢大人了啊！今天来相亲的是张大姐，大姐52岁，家政公司月嫂，年收入80000元。大姐经历过2段婚姻，最让自己抓肝挠肺应属第二段。第一段婚姻离了没多久，大姐为了证明自己还很行，直接找了个比自己小10多岁的壮小伙，在荷尔蒙的加持下，大姐闪婚了。原本想老牛吃回嫩草，可谁料到吃到的却是颗仙人掌，这可把大姐扎了浑身都是伤呀。他是变态，他不允许你跟外人说话啥的，就是不允许我跟家里人联系，谁都不行，电话就把你手机给你砸了，反正摔好几个手机。出去买菜的话，对面来个人，只要瞅我一眼，啪，薅着你头发就打你。这前夫也是个完蛋的玩意，别人瞅你老婆你不去打人家，回家拿老婆当出气筒，你这是耗子扛枪，窝里横。大姐你也是，当初光顾着自己解渴了，没想到副作用这么厉害吧。经此一劫，大姐10来年都没敢处对象，一个人日子过久了难免有些许孤单，就有了再找个对象试一次的想法了。但对于再找另一半，大姐硬性要求就是脾气好，于是红娘找来了王大哥。大哥56岁，退休金3300元，平日里还打个零工啥的。大哥退休倒是挺早，属于特殊工种，还是病退啊，等会老铁们自行判断吧。这刚见面大姐就说了，虽说我不挑长相，但这找的也太随便点了吧。那个人那么矮，没有1米7，你看他缺个牙呢，照片上不缺呀、啊。大哥牙哪去了？是假牙忘带了，还是啃骨头把牙崩了？紧接着红娘说了，大老远来都来了，坐下唠唠，没准有意外惊喜呢。哥，咱们坐这儿啥吧？听听姐的名字，姐叫张永兰。张永兰。张永兰啊。兰。兰花兰。张永兰。喜事不能来了，景倒是来得挺快，大哥的耳朵也不咋好使呢。大姐在一旁都快绷不住要笑出来，不过人家大哥倒是挺中意大姐的。咋样啊？你个头那都可以。
人家大哥说了，虽说我哪哪都是低配，但我嘴绝对是顶配，你们就瞧好吧，今天高低要把这小老妹拿下。我宁可要你人在家待着，你给我做点饭啊，什么屋的，我不希望你出去干，找女人干啥呀？找女人不就养女人吗？是不是？大哥家里挺有啊，做我的女人不允许上班，就是这么尿性，就我这样的条件，哪个小老太太听了不得犯迷糊？不是我吹牛皮，你都不敢想象哥一天能挣多少钱。妈，我跟你讲，我干六天，你说这不行，我挣1800。要是反正像你们在外打工，一个月30天能挣2000多块钱，对吧？对于自己6天1800块的高薪，大哥可谓是目空一切。你现在飘的有多高，等会就知道摔的有多惨。一旁的大姐始终保持迷之微笑，就你那点实力，还在我面前显摆呢。就是感觉他挺高傲的，你们还。认为他自己挣得多。大哥的行为在大姐面前就像是一个穿开裆裤的孩子，一眼就看得透透的。你不是喜欢的是吗？我让你尽兴，来吧，继续你的表演。你说万一咱哥咱来了，你说俺俩跟全家了，你说我没钱供他，你说他不找跑了？大哥，小张指定来不了了，你还在乐此不疲的炫富，在别人眼里以为你是哭穷呢。这栏目组也不地道哈，俩人的基本情况都不了解，大哥每句话都离不开钱，就差把我有钱仨字写脸上了啊。我说咱们俩就大我，你说你拿500，我拿1000，啊，咱俩就过日子。想都别想啊，想都别想。我找一个大伙的，我有病啊！我是找一个能过完后半生的，不可能找大伙，找大伙的又不可能来找你。大哥，你这一句话露怯了啊！激情高昂，听你扯了半天，合着跟你过日子，女方还得掏生活费呀、啊。人家大姐说了，我大老远跑着来，拿着伙食费跟你搭伙，我稀罕你啥？图你耳朵聋，图你缺颗牙，还是图你不洗澡啊？此时大姐也摊牌了，我得好好说道说道你。啊，你挣多少？就说啥的，我在那儿求出点，一个月平均挣8000块钱。啊，月月挣8000啊？对呀、啊。月月挣8000？对呀、啊。这个我有点不相信。就是啥的，一个月保1000块钱是最少的，知道不？咋还撒谎撂屁的呢？你当大姐是2-3岁小孩，说多少我都信。被大姐当面戳穿后，大哥不乐意了，6000怎么了？我骄傲。6000不也顶你们元2-3个月工资吗？打工这方式，你们女的终究是中国男的，我就给你最穷。你知道大姐现在一个月收入多少？不知道。得做月嫂。月嫂一个就赚多打3000块钱。人家大哥讲话了，3000块一个月的月嫂，我还是往多了说的。难道还有比我的6天1800块的工资高吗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我现在是12000-13000。当时一说那价，我有点懵了，知道吧？所以说不敢问人家了。大哥是蒙圈了。脑瓜子嗡嗡的，颠覆了自己大半辈子的认知呢。好在大哥的脑回路快，我得赶紧换个话题。你休想用你的工资蹂躏我！你不要用钱来衡量女人，知道吗？大伙的事你不考虑，咱俩就挑完感情的事，是吧？哎，俩人能走在一起。演员，嘴一嘴吧，不谈了啊，不谈了，到此为止，那撤吧，撤吧。大姐的小脾气挺冲啊，直接把大哥淘汰出局，连解释的机会都不给，吓得大哥赶紧用手当作封条把嘴闭上了。估计下次相亲，大哥指定不会再提6天1800块了哈。好了，本次相亲到此结束，老铁们别忘了点赞加关注哟。我想找一个就是得领证的，我这就找领证的。没听懂，没听懂。姐，我就说姐，你怎么样？哎呦我的妈太，哎呦我的妈太。那西蒙那是很关键，关键也不能这么在这镜头前问的。59岁大妈相亲太能装，全程一直装傻充愣，急得大爷直跺脚，更是放出大招，直接满嘴污言秽语，搞得相亲气氛极度尴尬。今天的相亲对象王红，59岁，对自己另一半要求就是必须能登记领证，而且要说人品要好，人品差的肯定不行。咱这位大妈虽然文化不高，但是爱好倒挺广泛。那你跟我说，你平时爱好啥都可文艺了。嗯，爱好书法，爱好那个社会各项，就是反正优雅的活动吧。其实我接触外界不是太多，要是找到对方吧，就是说不领证或者是怎么样，我就觉得就没付出真心，不够安全。最看重的是人品，两个人互相能。找有缘分的，能互相读懂的，互相关爱的。红娘根据大妈的要求安排了一位，金大爷68岁，这可妥妥的比咱大妈大9岁。这位大爷别看68岁，可不是一般的能耐。相亲那天，自己开着车就去接红娘了。多不容易，你还来接我们？接一趟了，来一趟。走吧，那咱开车上车吧。给那那门打开。走吧。我们坐这后面啊。坐一个，坐一个就行了。啊，行，我能接。大爷对自己另一半要求，那必须年龄57到58岁，这年龄是卡得死死的。说起来也怪，咱这位大妈就这么寸，年龄是59岁，你说这节目组也真会安排。
不仅如此，这大爷还是一位妥妥的土豪。想要找这年轻的，他不一定，他再大他不一定活过我。你说你年龄，阿姨要求阿姨的年龄是必须是57到58的。我不找40大的，我找能找40大的吗？你不行了，他堆出来，我能找能行吗？面子不讲话，我得93岁活到93呢。老伴儿，我跟你说的那啥，孩子好找。你孩子人分3个楼，我们孩子人得70万，还有存款呢，够用，啥都够用，吃喝的都够用。大爷告诉节目组，家里还有几亩地等着拆迁，不光有房子、拆迁款，还有退休金，更是有存款。这老头条件是没得说，于是节目组安排俩人相亲。我王姨她想找一个下半生能跟她登记在一起，真真正正就是。我也找登记的。对，我想找一个就是得领证的。你听我，这些事儿我先跟你唠啊。领证都不是，我就找领证，你不能今儿个到哪儿干啥去？明儿到哪儿？我不是也不是那个家庭，我。你听懂？你听懂？不是这么样，咱别跑题，就是唠你我。现在呢就是说唠正题，首先题目就是说我的意思呢，我想找一个就想找个本分人。第一，我注重人品，对，我不注重他金钱。我跟你说，好坏的现在分不了，得坐着干，人得坐着干。他听不懂，听懂了吗？马马虎虎，听不懂啊，就是思路有点儿那啥。大妈说找另一半必须登记，大爷说了他也找登记的，就不很明白吗？大爷还说不愿意找那种今天在老王家住2天，明天在老李家住2天的女人，想找长久过日子的。这听不懂吗？我感觉没那么难理解吧。这大爷也没说谁，只是就事论事而已。感觉这大妈就是装傻充愣。后面大妈又说想找个本分人，人家大爷回答错了吗？本分不本分，那你得处处看才能知道，不能用嘴说吧。小倩感觉这大妈属实有点太能装了。大妈这装傻充愣的劲把大爷给惹急了，估计大爷也看出这大妈的斤两了，也不顾及颜面啥的了。然后就问点他能听懂的了。长时间能到我家来啊？这个问题问的太早了。问你家自己有房子？我咋？这么说吧，演员要是过关的话吧，就是说得了解，得必须得了解和相处，不能马了马虎的就到一起。你也知道要相处才行。那人家大爷回答有啥毛病？凡事不能用嘴说，也不能轻易许诺吧，都得相处后才能知道，才能确定吧。还有节目组这小红娘估计年轻，根本没看出大爷的本意，大爷还不知道他有房子，大爷是故意拿着换将军呢。接下来更是一点不客气，直接满嘴污言秽语的反击。我说你看我怎么样？我看你不的，有点太直接了，问了我没法回答了。你怎么样？哎呦我的妈太，哎呦我的妈太，正常都正常问吗？那西蒙那是很关键，关键也不能这么在这镜头前问呢，是不是？正常，经纪人就搁镜头前问了。说这个是背后问，肯定是说能回答你，但是我首先告诉你，我身体非常非常好就完事儿了，我不能跟你说别的，是不是？大爷是连江三军啊，第一句你看我适合你不？第二句你啥时候来我家住？第三句更是问出夫妻生活的问题。这三句把大妈问的是一愣一愣的，这三个问题。大妈是都听懂了，那最后咱来听听俩人是咋想的吧。没经过发现不是我的菜，这样的人还能继续相处？真不想相处了，不想相处。不想。面目上我一瞅，好像不怎么搭个人，我瞅着这意思是，就他是跟我的就像不怎么合适似的，我就瞅着意思是，性不好。性不好？金银王是吗？这个事儿吧，怎么的呢？古来就是金子跟王，他俩就咋不咋合群儿。可以看看拿过来我这人性格可急呢，我性格急，你讲话我不会教人，我心眼太直，有啥想说我看看啊。是你爱吃吗？是啊，我看看是这个意思。我有讲的我是成双成对的，是不是？应和大妈来相亲，直接当着大爷的面扒起了大爷带来的水果，一通操作秀傻了在场所有人。今天的相亲全程奇葩，答应我一定要看到最后。王红军，王大姐是吧？是吗？这么快呀？是啊。王大妈芳龄51，性格豪爽，工资低，每月收入3000元，日子过得挺清闲。别看大妈表面笑嘻嘻，择偶要求可一点都不低。以往相亲过不少男嘉宾，最后都是因各种理由而积极。如今再来相亲，大妈直言自己早就有了心仪的对象。你实际天天看你们节目，就这么一个，能让我比较心动一点点的。相中他啥了？感觉利索，会说八十地瓜，我最爱吃八十地瓜。我这一般菜我都不吃，就喜欢这个干净。完了会说话，完关爱人世界，会开车。俩人兜兜风啥的，我俩最啥呢？他吧就是没有儿女打扰他的生活，我那样儿女也没有打扰我的生活。男人会炒菜，秒杀高富帅；男人会熬汤，生活不悲伤。即使眼光高如大妈，也同样好贤惠男人这一口。
但俗话说得好，只要男人别太丑，三观跟着五官走。大妈表示，大爷唯一的缺点就是长得不太尽如人意，就唯独就是说自己的长相吧，跟实际年龄好像有点不符似的。那你看我53，我52，我52，你说我在跟他肯定是妹妹，那是谁都大眼睛能看我是他妹妹那种感觉，那肯定是的。就像那个燕子说讲话了，就是得综合来看，综合来看这样还是不错的。真是老孔雀开屏有够自信的、要是奥运会能增设臭美比赛，大妈去参加肯定能拿奖。但大妈也说了，自古红颜多薄命，美女苦命天注定。大妈前半辈子的婚姻生活真可谓是从河南到湖南，难上加难。我18结的婚，我不想害羞。我们那茬同学都老能结婚，头一个是用那啥，用那个生子，这农村不就封建吗？要男孩吗？你这老大生这个姑娘吗？完心要老二，就是心不就是小的吗？就是没生下大伙还说呢，你要媳妇给你生婚啥整啊？生给你生孙子啥整？哎呀，姑娘姑娘小，孙子孙女我都愿意。这你家老二一降生，一听小一看小姑娘，转身拧车就走了，俩好茬都。儿子好，是个宝。儿子杨大会啃老，今天彩礼20万。明天买房拿命换，前婆婆看似是在搞重男轻女，实际上多少有点性别歧视。而在跟第一任丈夫离婚之后，大妈也是蚂蚁的腿蜜蜂的嘴，根本闲不住，不久后就直奔第二段爱情的坟墓。可惜二人的婚姻最终竟然因为一辆车而破裂。他要买车要换车，你家现在开的车吧就是几万块钱车，他要买16-17万块钱的车。他买车目的我是寻思好了，他就寻这个车吧，开个新车，他打算给他儿子哼似的。他就寻思自己给他儿子买车，我肯定不能让吧，他有他目的我都知道。我看这公俩心眼不实诚，我说也好骂人啥的，我就逐渐的这样，我就不跟他过了。爱情就是这么回事，好的时候说要一起浪迹天涯，合不来了又恨不得拔光对方所有板牙。咱该说不说，大妈你这一波属实是蚊子放屁，有点小气。那当父亲的别说把旧车让给儿子开了，就算是给他买辆新的，那也是猫抓老鼠天经地义。但不管怎么说，昨天再好也走不回去，明天再难也要抬脚继续。那么大妈现如今到底想找个啥样的呢？那你说你的择偶标准，首先年龄我知道了，60岁以上肯定不行。60往下还可以。那还有啥择偶要求？鲁大哥这不就可以了吗？行，反正就是鲁大哥了，是吧？那就鲁大哥，就见鲁大哥，就见鲁大哥，是吧？那就见鲁大哥了。黄蓉喜欢郭靖的忠厚，小龙女爱上杨过的祛痘，大妈眼光到位，就迷恋鲁大爷为人通透。而在听完大妈提出的要求后，小红娘立刻就带着鲁大爷上门拜访。出于礼貌，大爷还特意拎了不少水果。正所谓相亲带点小水果，感情就像上了锁。本以为今天的相亲一定会无比顺利，谁料大妈仅仅只是瞅了大爷一眼，他就如同老太太吃麻糖，老脸越拉越长。我咋感觉一进门不乐呵呢？你长得真的叫大哥，叫我说老弟了，多老啊，多老啊！哎，你瞅着像多大岁数？我瞅着像62。这么的，大哥除了老之外，长相呢？长得也不行，哪儿不行？也不水灵，也不潇洒，长得多土气。大妈，3斤半的鸭子，2斤半的头，你是就剩一张嘴。大爷这外表明明打扮的干净利索、大方得体，怎么到你嘴里就变味了呢？不过好在大妈也并不是一点机会都不想给，毕竟虽然大爷长得一般般，但好在他还会做家务。要知道会做家务的男人一般都长寿，因为他平时被老婆打得少。看他对我啥样吧，看他对我啥样吧，一会儿吃饭的表现看我，他必须拿我当成什么，就是拿我当成大小宝贝儿。啊，得瞅着我，就是啥不得都得我说的算。哎，这我有考虑，就是说拿我当就是大女人，就是各方面那样事儿，那我肯定我不干。啥叫小宝贝？那故宫里的夜壶也叫小宝贝。大妈，你这要求提的多少有点虚头巴脑了。但好在咱们的大爷是个雷厉风行的人，在听到大妈喜欢吃拔丝地瓜后，二话不说就戴上围裙当起了大厨，那潇洒的侧脸直接就把大妈给迷住了。我寻思我不会做饭，我寻思找个会做饭的挺好，我还干净。我还瞅这人好像是对女人能好的。我就是没看到他就是操作这厨房这些一系列东西，我心里都有数，都是打满分的。他们的就主要就是从一直到现在，从前到后头总是看这个人长相，这个人岁数，别的都基本都过关，多瞅两眼，强点强点。别说是大妈，我差点都被大爷征服了。就想问一句，大爷考不考虑男的？虽然我没有大妈漂亮，但是我比大妈年轻，没一会儿的功夫，大爷就做出了一大桌琳琅满目的饭菜。本以为会得到大妈的赞赏，谁料大妈的注意力根本没放在饭菜上，而是对大爷带来的水果产生了兴趣。我可以看看，拿过来。我这人性格可急了，但我心眼可好使了。我性格急，你讲话我不会教人，我心眼太直，有啥想说？我看看啊，是你爱吃吗？是啊，我看看是这个意思。可有讲究了，我是成双成对的，是不是？不穿裤子上吊，真不想害臊。人家大爷还没走呢，大妈就急冲冲地翻起了对方带来的水果。这波操作属实是在牛 A 和牛 C 之间来回转悠，气得大爷直呼大妈太没有礼貌。真事太多，怎么了？哎妈，现在谁能受了啊？
咱们搁这坐着就敢那么讲，你需要亲家出门去，他不得那啥跳，你这边去不得跳伞，这不好那不好，都能干得出来呀。但是大姐不是那个意思，大姐的意思是啥？是说的想看看你跟他是个对心思，你买的水果是他爱吃的，爱不爱吃的拿出来，我洗溜出得了，你不能我先检查检查，跟翻不翻？那给人感觉就是你看你买的是好的坏的，是不糊弄的。有积压的地方愤怒，有奇葩的地方嫉妒，有大妈的地方埋怨多。得亏眼神不能打人，不然大妈早就被大爷送进医院了。可惜一旁的大妈丝毫没有意识到大爷的不满，甚至还直接坐下跟大爷商量起了日后的工资分配问题。咱俩真是有缘走在一起的话，你看这个卡，这个钱怎么进文化呀？你先拿着点放在一起花，这样才像个家。那你说你花你，我花我，那不像家，那不各车各心眼，那没啥意思了。大爷的态度很坚决，想要把我爱，工资必须放一块。此话一出，大妈瞬间就不乐意了。是不着急，就是十个女的都有九个女的把钱，唯独这一个让她占去了。你看我吃喝穿戴，你看我像缺钱的人吗？咱就说实，缺零花钱的人吗？一开始你都不让我当个小女人，都不让我有舒服感、幸福感。我哥俺那是干啥呢？是我找你，那我找你干啥？找你呢？大妈可说了，对到明扯到黑，不交钱咱俩指定吹。怎么能看出这个男人对你好？哎，怎么看到他钱必须我把的？哎，他的卡必须得我经过的，知道不？我就想找个宠我一点的，对我好点，我就要他对我这份这个诚心，就是希望大哥能把你当个小公主。哎，对，疼着宠。对对对，性格合不来，当小公主。根本就没那啥，俩人一瞧，这不找不到一起，大还有。节目最后，二人的相亲还是以8:Q 告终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小编的解说，那就动动发财的小手，点点关注，点赞。咱们下期见。不行，还老，其实我多老，真爱你，你根本都领不出去。84岁大爷来相亲，从开始的满怀期待到接下来的坚决不行，这么漂亮的红娘究竟给他介绍了一个啥样的大妈？今天来相亲的是这位郑大爷，郑金和，84岁，丧偶，退休金5032元。别看郑大爷今年已经是84岁高龄，但身体却异常硬朗。我看腿脚还行哈，我看问题没有。一点问题没有，当年都是。郑大爷一共有5个子女，如今却都不在他的身边，并不是他们不孝顺，而是大爷不需要。大爷就是现在一个人生活完全没有问题呗，是不？哪有啥问题？子女都不在身边。不在身边，看来平时的饮食起居郑大爷应付起来是绰绰有余。郑大爷当了一辈子人民教师，平时对待学生非常认真负责，唯一对不起的就是自己的老伴，跟他吃了一辈子苦，却一天苦都没有想着就走了。哎呀，我老伴正好喽上路3年了，一点福没享了，跟我遭老罪了。于是郑大爷决定，如果再找老伴，他不能再留下这个遗憾。只要党允许，我就不犯错误。我是通过国家正常单位给我介绍的。对于未来的老伴，郑大爷也早就做好了打算。我不需要把人家娶来家了，你得给我做饭，必须你得给我洗。咱别当扮人，人是人，别把人当做奴隶来看，得对我好。对我好没他回事，我要先死了，我也不能让他，我走了，把他扔下，我也得给他点钱。了解了郑大爷的情况后，红娘给他找来了一位大妈。累不累？还行，我手爬楼不费劲哈。还行吧。胡静，75岁，丧偶，退休金3900元。听到门外的敲门声，郑大爷是既激动又兴奋。可当他打开门的那一刹那，脸上的笑容瞬间就僵住了。进呐。进呐，我们先进来呀。进呗。也许是胡大妈的容貌与自己心里的预期落差有点太大，郑大爷竟险些失态，但是在红娘的提醒下很快反应过来，只是态度仍然是不太友好。那个你俩介绍一下呀。这样呗，我姓郑，郑金和。姓什么？姓郑。郑啊。儿子背啊。我问你耳朵是不是背点？我这个耳朵不好。原来胡大妈在请老伴去世时上了一股火，导致左侧的耳朵失聪。一听说这个情况，郑大爷更加的不淡定了。不行，还老，其实我多老，真爱你，你根本都领不出去。不行，真不行。其实从看到胡大妈的第一眼开始，郑大爷就感觉演员没过关。最后在红娘的一再劝说下，郑大爷才同意再继续了解了解。看看呗。啊，走，看看吧。走吧。这屋要是咱俩要成了，这就是你的屋。也许是感受到了郑大爷对自己的不待见，胡大妈的脸上也始终看不到什么笑容。在一场尴尬的气氛中，二人坐下来开始继续了解。这坐的也太远了。行啊，远的亲，近的不好。哎，我问你，你有三宝吗？好不容易郑大爷向胡大妈提出了一个问题，胡大妈却没给听清。三宝啊？双宝你有吗？一宝。啊，社保啊，一月开多少？3900。你什么单位退休？
哎呀，耳朵太背，哎呀，耳朵太背。二人刚刚正常的聊了几句，胡大妈的耳朵又开始不听使唤了。什么单位退休的？我2010年。我问你什么单位退休的？那个中行，中国银行。这回胡大妈终于回答正确了，可没想到中国银行四个字刚一出口，郑大爷的态度立刻就变了。啊，中国银行啊，好单位啊。原来胡大妈退休前是在中国银行从事会计工作，正所谓人不可貌相，胡大妈如此体面的职业让郑大爷对她有些刮目相看，见事态有所缓和，红娘赶紧见机行事。你俩调个位置，因为姨这个耳朵不太好使，对不对？按照红娘的办法，两个人调换了一下位置，接着胡大妈又说了一件让郑大爷震惊的事。然后姨还在学校教过课，跟你一样啊，中学小学在那个财务学院。一听胡大妈曾担任过大学教师，郑大爷心里的天平再一次发生倾斜。要是一个女的来说，工资是不低，还有双保，这一点挺好。一边是长得老没演员耳朵还背，一边是银行会计退休有双保还担任过大学教师，郑大爷一时竟有些难以取舍。但是很快在接下来的对话中，郑大爷就给出了答案。你退休之前在哪儿呢？我退休之前我就当老师了。老师的工资还可以，能开多钱？哎呀，没多钱。没你多。没我多，老师一般都是四五千块钱是最低的。哎呀，那你看老师又好又孬的，还有挣2万多。明明自己每月开5000多，郑大爷却说自己的工资没有胡大妈高。郑大爷，你这是话里有话。见此情景，红娘赶紧把郑大爷叫到了一边。那人家问你工资多钱，你就实话实说呗。实话实说有啥用？我8000，又能怎么的？看来郑大爷的心里已经有了选择。其实胡大妈也是个明白人，从郑大爷说话的字里行间，他已经领会到了大爷心里的潜台词。起码你得说实话吧，你问我多少工资，我都告诉你。反过来你说没我高，那是啥意思？而在接下来的聊天中，郑大爷的表现就更加有些离谱了。你找老头儿，姑娘儿子同意吗？儿子主动让我找老头儿，我这孩子不一定同意。郑大爷，你要是不同意，你就直说。怎么又开始用孩子说上事了呢？你还说孩子不同意，你孩子不都同意吗？我根本就是没看上，我就说实在，你看我能是那么说话吗？你这就是找借口然后结束呗，是不是？是这意思不？对。也许是不想让胡大妈太下不来台，所以郑大爷才又找了一个借口。我看咱俩的事儿吧，就做个朋友吧。姐，你也别生气。我不生气。最后二人的相亲以失败告终。好了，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。老铁，你说郑大爷和胡大妈到底谁配不上谁？